车床车销内弧面没有 CNC， 自己做个简单的工具来看制作过程。这是一块方钢，我们要利用好这个孔，卡盘上夹着的是一个废弃的车刀，也可以用方钢代替。根据孔的直径，把方钢车成柱形，要求正好可以插入到孔内，间隙越小越好。使用废弃的车刀，目的主要是材料刚性好，搞机械加工的人应该会有非常多这样的材料。已经差不多了，最后用锉刀轻轻打磨一下，根据孔的深度留下足够的空间，其余部分车上螺纹。最后用锉刀打磨一下螺纹上的毛刺，顺便拧一个螺丝上去，看看是否顺滑。在合适的距离裁断方钢条。间隙确实够小，手拧不算方便，不过不要紧，后期会用把手，所以这个间隙非常完美。把裁断的方钢反过来夹持在机床卡盘上，把端面的毛刺修整平整，并在中心位置钻孔，最后用丝锥进行公丝。材料基本准备齐全，方钢条夹在机床刀架上，孔内插入刚做好的弓箭，并用螺丝固定牢。底部螺丝需要2个相互背紧，在弓箭头部拧上螺丝，螺丝拧紧会压住孔内的车刀。这里漏了一个镜头，就是给这个弓箭横向打了个透孔。看视频可以很容易理解，就不过多赘述了。由于弓箭可以在孔内转动，用这个转动的角度控制车刀旋转，进行弧面的切削。松开螺丝，还可以把车刀推出，控制车销半径。非常简单高效的车销工具。实际测试一下使用效果，为了方便旋转，顶部直接用加高的套筒扳手，力臂够长，更省力。切削给劲速度很快，铁屑随着车刀转动，飞快地切削下来。弓箭上慢慢出现了弧面的造型，以圆孔的中心点为基准，一直到刀头的距离就是弧形的半径。测量虽然不会那么精确，但也算非常方便。换个角度再看下切削过程。这是我见到的最简单的车内弧面的方法了，相对准确，而且工具非常容易加工，切削速度足够快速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，下期见。